点到任意一个面，就会出现至少这三样的东西，我就可以使用我们的箭头直接去移动我们的模型。那再来的话，移动的时候呢，软体会直接用线框的这个形状去判断你的这个 3D 的一些规则性。譬如说它判断它这个模型是对称，可以看到它说它是对称的这个高度的话，我就可以一起去做挪动。当然如果我不要的话，这边都可以随时去做开关。所以这个话其实有点像半 AI 的技术，软体它自己去判断现在 3D 的形状有哪些特定的规则性，所以我们就可以直接去做判断以及去做开关。我想要单侧的，然后想把对称的规则关掉，但还是判断到是共面，就是同样高度的这个位置的话，我也就可以直接去做的调整，只选单纯一个。那最后一个这个专业技术的话呢，我也可以直接在模型上给予限制的这个尺寸值，因为毕竟我们还是利用我们 3D 绘制出来的模型之后可以直接拿去做加工，所以我可以直接在上面标注可驱动的模型的尺寸。那这个尺寸的话呢，除了看之外，它是可以直接去做编辑的。所以点了之后呢，你可以利用这些编辑器的方向箭头，箭头的那边就是改变端，我可以直接用披露精确数值的方式给予我们的模型去做调整。那改的时候呢，除了透过我们这三个专利的东西之外，我还可以多做一些变化。像昨天呢，我们是去调整我的中间的这个圆柱状的斜面。那一般来讲，我们在画斜面的时候，我们可能都是用线段去把它剪掉。那我们这边的话，可以直接点击到现成的这个轮廓，配合锁点的这种功能，去抓到我们的一些基准位置的圆点。那我们的这个三轴的话呢，它是会有三个象限的，所以可以去调整它的方向。Shift 按住点蓝色的这个平面，我就可以切换象限，再一次就可以切换到第二个的象限，我就可以直接去做调整。好，那这个设计意图还会抓到我上次开关的一些设定的选项，所以我可以再次把共面的这个条件打开来，就抓到同样高度圆柱的面的位置，我就一次调整到两个这个圆柱面的部分。那当然我可以多做一些变化，比如说我画的这两个热的部分呢，它是平行的，我想要改角度，我也可以直接用框选的方式直接框到我所有这些的造型。譬如说我框选到右半边的所有圆柱跟中间的支撑热的部分，把我的这个方向盘摆到譬如说我们的圆心点去做移动的位置，那透过我们的这个圆环就可以做角度的调整。那在移动的过程当中，它会及时预览我的这个模型可不可行。那预览过程当中，如果看到它锁到了一些条件的话，比如说我可以把我们的这些软体按 AI 判断的机制可以先全部都做暂停，因为它抓到一些规则性，所以我就可以把它暂时的关闭，就可以灵活的调整角度。右半边的这个热的部分的话，我就不用砍掉再重新做建制，好，给个度数就直接成型了。好，那昨天的话呢，其实还有带到实体的造型，譬如说等漏后的啦，这个造型我们就可以利用薄壳的方式来作业，或者是说我们的要钻我们的对手键的话，打个孔洞，我就可以在模型上直接放。碰到轮廓的边边，配合我们的这个锁点，它就可以抓到一些规则性，比如说我们刚好在圆心的位置，它就可以抓到圆心点的部分。那当然如果说这些的造型如果我不要的话，我可以直接点击到它 Delete 删掉，或者是右键进行删除，那就会直接补起来。比如说像中间的这个R角的造型，如果我不要的话，我也可以直接选择起来，比如说只有侧边的部分，我再选择起来直接进行删除，它就会直接把它补起来，变成是直角的这种样子。所以昨天呢，我们的这种基础的操作教学强调的就是我们在绘图上来讲的话，利用首页的这个页签的功能基本上都可以直接操作，选择功能的方式都是从左往右边一路做点选，就可以直接完成我们的基础的模型。所以这个话就是利用我们的 Sally Edge 同步建模的技术，我就可以直接来建制我们的模型。那同步建模除了画制这种比较正规的形状以外，我们还有其他种绘图的方式，这个的话我就没有放在讲义里面，所以稍微做补充一下。这个的话它会是在曲面处理的页签有一个用类似像捏黏土的这种方式去做塑形的，它就是整合了皮克斯的一个平台，你可以选一个雏形黏土，然后利用这个方向盘我就可以直接去做塑形了。所以你可以直接玩玩看这个，譬如说这个叫做细分建模，我直接点击这个功能进去里面环境之后，它这个上方的功能区地方有一个形状的群组，可以看到这边就是我们黏土的一些雏形，就这四种形状。譬如说我就可以拉一个方块，就会直接呈现在我们的画面当中。那这个方块的话，你可以先给一个初始的大小，
点完之后呢，你可能想要调整几种节点的位置，在工具列这边你可以直接去 key 入，比如说我就三个乘三个，三个三个的这种对点的方式。预设它会这边有 R 角的造型。同样，如果说我不要的话，你可以看看我们的工具区这个平滑的功能，把它关掉，它就变成比较方正的。打开来的话，它就自动帮你导一个 R 角的效果出来。右键再把它完成下去，我的一个雏形粘土就完成了。我先透过我们的这个方向盘，把我整块粘土拉到空的地方。Okay, 所以这样这个粘土块，我就可以利用面或者是边，甚至是点的方式，呼叫出我们的方向盘。方向盘的话呢，直接点蓝色的点就会粘在你的滑鼠上，那我就可以直接放到我想要的位置，譬如说放在这个边线上，我直接用线性移动的方式直接把它拉住出来，就是一个雏形的概念，我就直接用粘土的方式去做缩形，角度我也可以整块直接去做调整，也 OK。啊，比如说我要拉几个截面的部分，我也可以直接复选 Shift 按住，点击两个、三个。直接做移动，可以去做拉条，直接缩形这个星体的部分。那对边点的部分也都可以直接去拉啊，比如说我任意一动，我点蓝色的这个平面，就可以直接拉出这一角的这个位置，直接把它拉住出来。好，所以透过这个塑形的方式的话，可以直接在 SolidEdge 里面建立完成。那它是在这种 CAD 的软体里面，所以它成型之后其实就是一个实心的模型，它不会是属于空心的那种变数的软体来做绘制的，它是可以直接有实体的体态，然后你可以直接生成档案，就可以直接去做列印啊，或者是做其他的一些动作。因为这个细分解模的功能，你可以直接用捏黏土的形态去做，所以它塑形出来的效果比较有机会制造出来弧形啊、角度啊，就是任意自己去做捏塑，所以这边的话就是可以搭配你后面这种列印的概念，可以把它成型出来。好，所以这个是多补充的一个建模的方式，在绘图上的话会比较自由一点，因为毕竟市面上的这种绘图软体都比较是绘制这种机构的形状。那目前除了画这种机构的话，我们可能还会搭配一些这种 ID 造型的需求，所以我们会多放了一个这个细分建模的功能搭配在 SolidEdge 里面，你可以用这个方式先去做塑形，那后面呢你可以自己再去加一些机构的特征，就打个孔啊，就打个啊，或者是再加一些什么机构特征，我就可以直接有一个形体出来。所以这个话呢是多补充的一种建模的方式，叫做细分建模，用粘土的方式去做塑形，然后就利用我们的点线面的方向盘去做捏点土的这种形态。今天的部分呢，在我们昨天绘图的几个零件里面，我们就会把这几个物件都进来做模型组装。那就像画面当中，我们会组装成这个夹爪的设备。那把它装起来之后呢，我就可以去看它的机构运动。机构运动以外，我也可以去检查它是否有干涉的问题。比如说我们机构在组装的时候没有组对，它也还会有干涉的情况，我们就可以去做检查。查看之外，我也可以输出一个动画，比如说渲染一个拟真的图片档、影片档都可以。那最后一个的话呢，就是比较再进阶一点的，就是我们画规划，可能也还是想要看看我们的强度啦，或者是直心会不会偏到哪边去，我也可以直接去做查看。那我们就可以用分析的方式去做模拟，模拟出来之后呢，我就可以再去做调整我们的这个模型。首先第一个主题呢，就是来做组装。那组装条件有很多，那基本上我们对设备的这种形态零件做组装的话，就三个方式去做组装就可以了。那组装呢，首要条件的话，我们会先把每个零件去做绘制，把它绘出来，存档每一个零件档之后，我们利用主力件的范本来进行做组装。那我们就会把这一组主力件啊，把它组装起来。组装起来之后呢，软体里面呢，在左手边导航者的地方，它会看得到我们里面有装了哪几个物件，它会表列在左手边的树状图。那首先呢，我们在组装的时候，有时候会需要去做一些分类，比如说我们可以去把其中一只当成一个群组的概念，我就可以先把它组成一小组，再组成我们的夹爪的主力件。因为对我们这个物件来讲，模型还小，所以如果说像在商场他们一些客户端啊，可能自动化设备都是上千件上万件的，那他们如果都是不分类的话，在这边看起来其实也不好看，或者是他们会衍生到后面在采购的时候，比如说这个是一组的一个小型设备，
就是这种公规的那种设备品，比如说马达组啦，或者是这种筒槽组啦，或者是电箱机组啦，就是购买回来的，然后他就可以直接用这种分组的方式呈现在我们的设备里面，这样子看起来也会比较好做判断，然后也可以知道说这一组主力件的部分呢，它就是 A 是另外一种小设备这种概念。连带的后面如果他们在制造的话，他可能也会出我们的工程图，就是所谓的一些料单啊等等的都放在里面的话，他就可以比较一目了然的知道他有哪几种品项或者是分类的项目，这样子去做识别。好，所以在组装来讲的话呢，如果你不用分类也没有关系，就是从头到尾一个一个零件直接去做组装，那对于我们在组装大型设备的时候，这样子一个群组一个群组的方式会比较好去做识别。所以这里的话我们会先组一组叫做支架臂组的部分的一个主力件，那最后我们再组一个比较大型的夹爪，所以在软体里面它就会有一种阶层的概念，所以这一组我们就会称为次组件，第二阶层的概念。那至于夹爪的话呢，就是我们的总组件最大组的。好，那我们就来开始进行我们组装夹爪的这个小组件的部分。首先我就先新建一个空白的主力件的档案，当然前提就是我们的模型各个零件都要先有绘制出来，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进行组装。所以新建主力件的范本进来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开始来放入我们第一个模型。那在 Sally Edge 的这个 3D 的空间组件里面呢，它也会有一个坐标系，但是主力件的这个环境啊，它其实是任我们那个现有的零件把它丢进来拿进来做组装的。所以通常我们都会确保就是说，我们一个设备里面哪一个是基准的物件，我们会第一个把它拿进来放，那第一个零件就会跟我们环境的这个坐标系做重合。所以首先你可以直接点击插入元件，其实就把我们右手边的一个浮动的小视窗零件库把它打开来，那我们就可以找到我们的资料档的位置，比如说这个里面 OK， 抓一个这个第一块这个部分。如果你的右下角地方你想要显示预览状态的话，你可以在零件库空白的地方按右键，会有一个预览的选项，打开来你想要呈现是 3D 的预览的模式的话，你就可以选择互动式的。好，选择互动式的话就是我可以直接点击物件之后在右下角呈现预览，也可以直接在这边去转动你的模型。好，所以我这边就可以直接把 L 型架左键长按拖移到我们的作图空间，左键放开就会直接放置上去。好，所以第一个拖进来的话通常都会选择是一个基准的零件，就是相对于整个设备里面是固定的零件，那那个零件的身上的那个坐标系就会跟我们主力件的这个坐标系重合，所以就等于说我这个物件就是它的整个设备里面的基准点基准零件，接着再拿其他零件跟这个基准零件去做组装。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再放入我们前面的那个夹爪，它前面的那个夹板，左键按住拖到我们作图空间放开，那第二个开始拖进来的物件呢，它就会呈现半透明的状态，它就开始可以做组装，并且会启动一个主力的指令，我们就开始来做组装。那组装的这个功能有很多种，可以看到工具列这边它就会有很多种的类型，小箭头下拉就有很多种清单。对于 Sally Edge 做主力的方式的话有分两种类型，第一个就是自动组装，就是快速主力，第二种就叫做手动组装。那手动组装就是除了快速主力以下这些通通都是手动组装，因为有些需要装比较特殊的什么凸轮啊齿轮啊，软体它还没那么自动可以判断你的齿数齿条，然后你的方向，所以还是会有这种手动组装的必要性。所以在软体里面组装就是分两大类，第一个就是自动组装，第二类就是手动组装。那以我们现在这个模型自动组装其实就很快可以做主力了，所以我们就用预设的这个快速主力的类型就可以，我们就可以直接选这个夹板的底面贴到我们 L 型架的这个平面，它也会直接跑过去。好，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选这个圆柱面的部分，你滑鼠碰到面它就会自动抓到这个孔的轴，碰边的话就抓到边线。好，所以就是选圆柱面的地方就有这个轴。好，选了一个轴对齐我们的 L 型架的一个孔的轴，选圆柱面的部分它就接上去了。
好，那这个就锁一格的部分的话，它其实就还会转，所以我们还要再锁第二个孔，它才会完全上锁起来。像如果选错了一个我要组装的平面的话，我可以右键取消。对于我们软体里面很多功能，你就可以试试看右键。然后接下来我就可以选另外一个孔，对，另外一个孔把它锁上去了。当我的这个夹板有完全锁定，完全阻力完成的话，它的这个阻力的指令就会退出去，并且就回复我们夹板原本零件的颜色。好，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再装上面的这个螺丝。螺丝呢，我们就可以选择 M3×10 的这一支螺丝，左键按住拖进来，放开来，启动阻力的指令，用快速阻令就可以做。我们直接选轴对轴。轴对轴，如果它的方向不是你要的话，你可以使用工具列这边的翻转，好，直接去做翻转。好，接下来再去选底面，比如说我们选择这个底面，我透过这个快速全卷功能去抓，直接抓底面，锁到我们的夹板层头的底面，锁完，好，就直接放上去一个螺丝。好，那其他螺丝的话呢，你也可以一颗一颗装。如果说你的这个夹板身上有这些我们使用阵列的功能来做绘制的话，我可以直接参考。好，所以像我现在所示范的这个夹板的话，它身上是有阵列的绘图条件，因为这个孔的话我们都已经有在范例里面它把它一次性的画好，所以我就有一个可以参考的，所以我这边就可以使用阵列的功能。这个零件，那我不用这个阵列好了，我们使用这个直接认形状的方式，用这个翻版元件。工具列的部分，在主力件的环境，你的上面的这些功能啊，基本上都是你要看工具列它的这个步骤去做点选。所以第一步的话呢，就先选择我要阵列的规则摆放的这个螺丝，那就这一颗。所以通常的话，我们都会放一颗，至少要放第一颗嘛，确定。接下来呢，我们就去选我要去参考的一个孔的面，比如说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我们的夹板上面的那个圆柱孔，那个孔的大小。以第二个这个步骤的话，选这个孔，软体它就会用这个孔的直径大小去做判断，同样直径的大小就会直接放这个螺丝哦 ，M3 的这个螺丝 ，OK， 确定。第三步再去选我的要摆放上去的参考零件，比如说就是我们的这个夹板，所以它就会认这个夹板身上有同样的这个孔径的大小，好，蓝色所指的这个同样孔径的大小，直接放上去螺丝，所以我直接选这个夹板。可以看到它就会直接去认孔的那个同样的直径，它就会直接放上去，按右键 Enter 勾勾都可以。那在这个预览的状态下的话，有粉红色的这个点，这个粉红色的点的话呢，你就可以去点击它，可以去调整一些微调的设定。然后有时候我可能这个孔我不需要放螺丝，你可以去把它拿掉，或者是说它的方向摆上去的时候相反的，那你可以直接去做翻转方向。OK， 那当这几个都确认了，就点击完成，就直接把我们的螺丝规则的摆放上去。现在我的这个物件呢，它的这个孔不多，所以你也可以一颗一颗螺丝直接进行放置。当然软体里面如果你的设备很大，孔也很多要锁的话，要一个装其实会花很多时间，所以当然软体里面会有这种规则排放的功能，叫做阵列。那阵列的这个群组里面可以看到它可以用的功能也有很多，就好比我们昨天在画矩形的草图的时候，它有很多种画法，所以阵列的规则的方式也有很多，可以玩玩看。好，那我们今天所示范的就是用你的孔的直径的大小直接把它放上去对应的零件身上。好，那第一个我们的这个小型组件这个夹爪的支架臂组的部分我们就把它完成。好，所以我就可以把它存档起来，好，把它储存。那我就储存在我的资料档里面。好，所以第一组的小设备我们就把它完成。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来进行做组装大组的那个夹爪。好，所以接下来我再去新建一个空白的主力件。那同样的，我就直接点击插入元件，其实呼叫的就是右手边的这个零件库的视窗，然后我们就可以抓到我们的夹爪的第一个基准零件，比如说就是我们的基座板，这个就是我们昨天画的，左键按住拖进来，它就会直接固定。好，所以通常我们在组这个设备里面第一个固定的零件基准零件，我们就会第一个把它拖进来，接下来再接着抓第二个上顶板。好，这个也是昨天所绘制的模型，把它组装在我们的基座板下方。
然后就直接启动快速阻力的功能，选择我们的面对我们的这个面。好，再来就是我们的孔，想要摆正，好，那我就可以去把它点选我们的这个面，平行我们的这个面，好，就会转正。组装完成，阻力的指令就自动会退出去，然后就回复零件本身你给予的这个颜色。接下来呢，就把我们刚刚的这个次组件，这个小型组件的部分拿进来做组装。那我刚刚存的是这一组，左键按住拖进来，放开，启动阻力的指令。好，那我们就开始来做组装。这个轴选择的是这个圆柱面的部分，你滑鼠滑到这个圆柱面就可以抓到这个轴心，抓这个的轴就会自动摆过来。好，那接下来的话呢，转另外一个视角，它会放在中间，所以它这个话就会选择这个面贴到这个面，就会上去了。那这个夹爪的部分，这个支架臂组是应该是活动式的，所以基本上我就不用再继续做组装了，所以这个你就可以直接退出我们的这个阻力的指令，就可以退出去。另外一边我们再拿另一只进来做组装，同一只把它拿进来，轴对我们的轴方向如果不对，利用工具列里面的这个翻转，再来我们点击内侧的一个面贴到我们的这个上顶板的这个面，夹爪就完成，退出我们的指令。好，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再放我们要去做推杆的几个零件。那第一个放进来的是 H 型块，左键按住拖进来，选择我们的轴对齐我们的这个轴放在中间。好，那我也可以在这个时候左键按住任意一个面，把它拉到我们想要比较好看的位置。好，你可以这样子来拉，那拉的时候也会选到其他的面，这个不是我想现在想要组装的面的话，就可以右键取消重新选。好，但是刚好我们也是要这个面没有错，因为我们这样子歪歪斜斜的，所以我就选择这个平面平行对齐这个的平面，好，就转正。同样的，它这个也是活动式的，所以我这也不用再继续做组装，做取消。然后要串联我们的这个支臂跟我们的 H 块中间，要可以让它牵动，所以我们这边还有一个物件放进来的是 I 型块，拖进来，放开，启动快速阻力，这个的轴跟我们的这个 H 块的轴装起来。再来是我们的另外一个的这个轴跟我们的支架的这个 L 型块的轴抓起来，同样的它也是有偏位置，所以我们还要把它放在正中间。那放在正中间的话呢，这个 H 块呢有刻意做一些设计，就是它没有刚好贴，就是两个的宽度，这个的宽度没有刚好符合我们的这个 L 块，它有做一点空隙，但是我又想要摆在正中间的话，我们可以去手动调整我们阻力的模式。所以类型下啦，我就选择自己放置至中的这种条件，选择的是这个中心平面。那在步骤这边它会自己打开来，因为针对这个手动的话，它有一些不同的类型，有一些设定的步骤，它就会自己把它弹开来。那在至中这个中心平面的类型呢，步骤的部分的话，这个圈圈类型可以切换成是双面。双面的意思就是我可以去选两个面，让软体自己去抓这两个面至中的位置。如果选择的是单一的话，就只有单一个面去做至中摆放，可能就是 I 块中间的一个面，让它去做组装，所以这个话比较不好用，单一的这个类型不好用，我们会选择用双面的方式，直接用对应自己去让软体自己判断。好，所以选择双面，我就可以选择 I 型块的这两侧的面跟哪边的对齐，所以就可以选择这两侧，好，这个 L 型块的这两侧的面自动把它摆放上去，完成。好，所以可以看到我的这个 I 型块中间是空隙，好，两侧是对称的，空隙是对称的，然后自动摆放上去。转另外一个视角，让我的支架臂组跟我的 H 型块有串接。那同样的另外一边也是，我们再放一组 I 型块，快速阻力这个轴对我们的这个轴，这个的轴对齐另外一边的轴。好，同样的它可以在过程当中直接去做拖拉，好，但它的方向的话有时候不好去做选择。待会的话呢，我们再来看它的机构动作，所以我再重新选择我要的这个面，右键取消，同样的调整我们手动组装的类型，选择中心平面双面的
方法，这个面跟这个面，哦，抓两个面的意思啦。然后我们就可以抓内侧的两个面，我们当然也可以抓外侧的两个面，哦，就切记就不要选择一个是内侧的面，一个选择外侧的面，哦，那就是以这两个面至中的位置去放嘛，哦，所以我也可以选择外侧跟外侧对应的就好。如果条件有冲突的话，它就会跳出这个视窗跟你讲说这个物件已经有做几种阻力的方式，它会列出来，哦，像这个多错了，哦，这个把它删除掉，哦，先把它抑制掉，哦，那我们这边就可以直接去做放置，哦，所以在这里的话呢，我就可以直接把它装上去，哦，所以刚刚这应该是在我移动的过程当中多下到了这个面，贴到这个面了，哦，把它粘住了。那选到这个物件之后呢，你可以看到在我们导航者的这个左边的树状图左下角的地方，它也会显示出我们所下的所有的条件，哦，所以可以看到我刚刚如果条件冲突，我抓到了哪一个是不对的条件，我就把它抑制掉，那这个时候你也可以直接把它删掉也 OK，哦，所以选到这个的条件右键去删除关系，把它删除掉，哦，所以当我们组装的条件如果有冲突的时候，它一定会跳出这种错误的讯息。那错误的讯息里面呢，你就可以去看得到，这里面就是我下过的这些条件，滑过去就会亮显。那这个时候你就会知道是哪个条件跟你现在自己下的这个条件有冲突的，你就可以去选择把它停掉。好，所以有出现冲突，一定是有装太多的条件，然后就会跳出这个警讯。那这个警讯的话，排除它会帮你做识别，所以你可以滑过去看哪一个不对，你就可以把它停用。那接下来呢，我们再接着。我要推动这个 H 块，所以我去串联了一个杆子，好，要用一个杆子用上下压的这种移动方式。好，先放置我们的 H 块上面对应的一个杆子，它放了一个是锁在上面的 M6 的一个螺丝，它装在下面，因为要先把它固定起来。好，所以轴对我们的这个 H 块的轴方向不对的话，我们就可以做翻转，好，因为我是想要把它固定在下面，好，让它挡住，它才不会掉下来。好，所以我们再去选择底部的面，对到我们的这个底部的面，完成，好，就把它锁上去。好，那我们上面呢也要有一个这个手动的推杆，然后跟我们这个 M6 的螺丝做组装，把它对锁，这样子才可以牵动到我们的这个 H 块。好，接下来的话呢，我们放入的是手握的推进轴，拨进来，放开。启动快速阻力，这个的轴对到我们的这个轴，好，那这里呢它有设计了一个切槽，切槽它就是有特定一个方向，所以我们就可以去选择这个的平面平行对齐，这个平面反正都是摆正啊，摆正好一个方向，它就转正，我把它拉出来一点好了。接下来呢，它上面里面也有一个口，有一个深度，然后这个深度呢它会设计说我不要直接锁到底，我要留一点缝隙，好，让它有一个空间的一个材料上的那种伸缩，好，我们就做一个这种不会锁到底。所以这边的话呢，我就可以去调整，这边有一个叫做偏置类型。在阻力的时候呢，我们刚刚都没有使用到偏置的条件，因为它的预设值都是固定，然后零就贴齐，好，所以我这边就可以去设定，比如说给一点间隙，我就可以去设定固定好5的位置，那我就可以去选择我们的推进轴里面的一个面，里面的那个面，我可以靠近一点，出现这个滑鼠点点点的时候，使用右键，利用快速选取的方式去选东西，好，顶面的底面的部分，空的底面，锁到我们的这个 M6 螺丝的底部面，它锁起来。好，所以我这边可以给各位看一下切成新架构的显示模式，这个蓝色的推进轴的孔。跟我们的 M6 的螺丝它组装的时候中间会有一个 5mm 的孔隙，在我可以去做这样的设定，好，可能就是对锁之后我没有一定要把它锁到底，这里我使用这个视图样式把它切回来变成实体的颜色。好，那这样的话其实我们大致上就组装完成了，那当然你可以再接着把它装起来，譬如说上面的这个基座板跟这个上顶板它们两个之间我们也可能要放个螺丝把它对锁起来。在我们绘图来说，好，就是你可以把螺丝放上去，方便的是你可以后面计算设备的总重，或者是你在出一个料单的时候会直接知道我可能要几颗螺丝，会比较好计算出来。
那另外一种层面来讲的话，这个如果是螺丝一开始就已经采购好了，反正就是一包一包以大量的方式去做采购的话，在我们画图的时候也可以不用刻意放螺丝上去，因为我们刚刚已经把我们轴跟轴的这个条件装起来了，所以其实也不用刻意去放螺丝，只是方便画面好看，然后我们出料单的时候数量会比较明确，那就是也可以直接放上去，所以我们可以把螺丝放上去。这个对锁的话比较长，它放了一个是 M3×20 长的螺丝轴，对我们的这个轴，再来的话就是这个底面贴合到我们的这层头的底面，锁起来，把它规则排上去的话，我就使用的是刚刚介绍的这个翻板元件的功能。要规则摆放的这个螺丝确定，选择孔，它就会认这个孔的直径大小，确定，再来选择我们要放置的参考零件。你当然也可以选择这个零件，比如说我们放这个 L 型架的这个零件，这个 L 型架如果有同样的孔径大小的话，它就会放上去，但是这个没有，所以它不会放。只要那个零件身上有同样直径的大小孔的话，它就会自动把它全部摆上去了。好，完成预览的状态下，这个确定方向数量都对，完成，就直接摆上去。所以像这个中间贯穿的固定销啊，也要不要画上去或者要不要锁也都没关系，譬如说我现在可以把它放上去那个零件，就是让他们两个画面当中，它其实只要条件阻力的条件有满足的话，其实也不用刻意放上去，但是如果为了是要画面方便好看的话，你可以把它放上去，画出来放上去也都没问题。好，那这样的话我们就把它组装完成了。像我这个简报里面的画面啊，它也有把它固定的这个销画出来，并且也有装上去，所以这个话你也可以把它装起来也 OK， 就是看起来会比较完整啦。好，所以我这里的话也把它装起来好了，这里面也还有这个固定销，把它拿进来做组装。这里面还有别的，因为它好像还有一个是这里它的那个牙 M6 的那个不要裸露在外面，它还放了一个套筒把它放包起来，我们也把它装一装好了。这个销，所以我就可以去选这个轴对到这个轴 OK。 再来呢，它有做一个这个圆环形的沟槽，所以把它卡在里面，所以我去选内侧的一个平面装到我们的这一边平面OK， 另外一边的长度有一致的，在画的时候有对应的，它没有刚好在中间多出来一点点的，所以我们就把它调整放到内侧的地方，它长度好像没有设计好，所以我调整一下。要调整你的这个阻力条件的话呢，你可以点到物件之后有一个这个编辑定义，它就会出现这个物件有下的那些的组装条件，同样的在这边的清单里面可以看得到，我有下过两个汉亚不要新建一个新的，它就会有预设的编号在这边所以比如说我刚刚下错的这个条件你这个就可以把它删除掉，下面的什么放置位置啊跟目标的位置啊，你可以直接把它删掉。那我可以重新选择，比如说我一样用这个中心平面的方式，然后双面这个面跟这个面抓到这个面跟这个面自重把它摆上去，这个的条件它没删到所以我们也一样把它移掉，就直接把它摆正，他没有把我这个的删掉所以我这里手动来删好了，这边按右键把它删除。不论是用编辑的或者是你可以事后就是可以直接在这边可以看得到它，在左下角的部分也可以看得到我有哪些的组装的条件。那我们再接着继续做组装，我可以选到零件之后自己点阻力的指令，自己手动去切换成这个中心平面这个的面，对这个的面去抓这个 L 型架的这两个的面自动把它摆上去 OK。 所以这一个没有画的刚刚好卡在中间啊，多了一个这个的宽度他说还是设计放在这边，然后应该还会有个那种塑胶条吧类似你可以再画一个塑胶条的这种造型放在这个卡件上面所以它的这个平面是内侧的面是贴这一个的啦我刚刚选错面了就是两边的方向不一致所以我可以用这种自动摆放所以这边我可以去再放一个这种塑胶条固定我这个固定销，这个孔我就不是用锁的就是用一个固定的圆柱状的东西就把它卡销在那边卡销在中间里面。那同样的有这么多个关节的地方嘛这四个地方你也可以一次放自己一个一个放
同样的，我也可以直接去利用规则放置的方式，好，就用翻版元件这个零件 OK 确定 OK 选择一个圆柱状确定，好，再来放置我们的零件这个两个 L 架，那就放上去了 OK 确定。这时候会有预览，那这时候你可以看到呢，这边就会刚好出现这种情况，两个点点，所以它前面放一个，后面也放一个。为什么？因为呢，这边我们刚刚在选的这个圆柱的时候，它是空的，所以可以看到我 L 型架这边有一个同样的这个孔啊，这一侧也有同样的孔，所以它会辨识到两个哦。所以这时候其实你可能要自己去筛选一下，把每一边的先把它移掉哦，只留一个，不然这边会重叠两个哦。每一个我都后面把它拿掉，只留一个。原因就是因为我们的那个造型啊孔是同样的孔径大小，那我 L 架前面一个孔后面一个孔，它就会判断它是有两个，它就会放上去两个哦。所以这的话我就要自己手动把其中一侧的全部把它拿掉，这时候就完成哦。如果没有拿掉的话，这里面就会重复两颗哦，每一个都两个哦。那这样的我的这个固定销就完成。最后一个呢就是我们中间的这个套筒，这个套筒啊其实当初设计的时候不是先画好的啦，因为我们其实有时候可能是想说已经有想法画了几个零件了啊，然后我就直接开始做组装，可是难免还是会漏掉想到哪个不够啊，或者是在想要组完之后才想说哎，我这边少了一个这个保护的套子啊，我后面才想要画。那通常我们也都是重新开一个新的零件自己画，然后还要先去量现在我现在做图的这个大小，套筒的形状长什么样子，你再开一个零件再去画，再去描。那这个的话其实就会是没有问题，就是又要量又要重画，所以这个来讲的话其实我们会利用一种参考的画图的方式，我可以不用开一个，因为我们还要量，所以这里其实应该我们会是使用这种叫做原位建立零件的功能，可以在现在的这个环境底下直接新建一个零件。好，所以像我们这边的话我就不用我范例里面已经有的建立好的那个套筒拿进来做组装，我自己画一个。那画的时候呢我还要去参考我的这个孔啊这个长度啊还要量，然后会多几个动作的话我就不用，我就直接在现在的这个状态底下直接去新建一个物件。那对于这种功能会比较类似我们如果在画 ID 的那种他们的说法哦，就叫做 tabletop 的 design 哦，就是可以参考画零件，所以你可以直接点击这个物件哦，我的主力件要先做储存 OK 放在我们的这里面好了，放到我的里面做储存。好，点了这个原位建立零件呢，它会出现这个视窗哦，就提醒说你可以做一些调整，比如说这个储存到的位置我基本上不会动到它，这等于新建一个档案哦，所以它会叫你做这个档案储存的位置，那我就会跟我这一组主力件放在哪一个资料夹里面哦，所以我这个不会动到它。其他的呢我们就可以调整这个放置原点的部分哦，我可以跟我的这个主力件的坐标系重合哦，直接放置同样的一个位置啊，我们可以直接选择这个啊，或者你要想要自己放坐标系的话才会去选第三个啊，不然没关系，我们就选跟主力界线的坐标系做重合就好。下面这个我也基本上不会动到它啊，就是直接开始来做画图啊，所以这个也不会动 OK 确定。好，新建的是一个零件，在工具列这边呢就是新建档案的概念，所以我们这边去选择我要新建的是零件还是次组件，因为如果是在总组件里面的话我们画主力件就是第二阶层的嘛，所以我们这边会选择一个零件就好了，选择新建零件 OK 确定。这等于是新建档案，所以我要去选择我的路径，基本上你没有做其他设定的话其实会预设会先跑到我们那个主力件的资料夹底下啦。好，那我的是因为有做过一些设定它会跑到我其他的位置下，好，所以我们就放在这里面做储存。 好就可以看得到在这个状态底下呢它就会呈现是这样子，所有的零件都是半透明的状态，然后呢是在零件的一个状态底下可以开始来画图。好，那画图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利用首页就可以直接点拉伸的功能，因为我们如果还要再去参考这个推进轴的这个面去画，还要把它边描出来会花时间哦，所以对于沙粒 Edge 来讲的话同步建模里面可以不用描出你的这个参考的情况轮廓，我可以直接点拉伸，
类型的部分用面的方式，我就直接可以选择到参考的推进轴的面，这个面右键或者是 Enter 进行下一步，我就可以直接拉出这个轮廓出来了。所以连再描一遍它的边线都不用，我就直接选参考零件的这个面，拉到哪边深度我也可以不用去量，我们配合这种锁点的功能，我抓到 H 型块的参考零件的点，我就可以直接抓出来了15长，就直接长出我们的这个套筒了。好，那画完其实就可以直接推出去按关闭，好，就有了。所以可以看到我们左边的树状图的部分也直接多了一个这个套筒我刚没有重新命名就是用预设的零件一就直接放在上面。那后面的话呢，因为它是在这个建立的方式呢，它是在相对位置直接做建立的，所以它并不会有所谓的什么组装条件。如果你后面想要看它的一些组装，还是要自己手动去给组装条件。好，这个的圆轴跟我们这个推进轴的对齐，然后我们的这个底部面要跟我们的底面去做对齐，那这一平面平行它，这样子才会把我们的组装条件完成。 OK， 好，所以这个 top down 的 design 的这种设计方式其实就是叫做原位建立零件。好，就是当我已经有一个雏形了，后面想要再增加其他的机构件的时候，我可以直接参考对手件，参考其他的零件来做绘图，就是可以少几个动作开新零件，然后还要量它的其他的轮廓，然后再画一次，然后再重新去做新件。好，那我们这组组件就完成了，我就先把它按一下储存。那这个组装整个完成以外，我们也自己在线框里面再去画了一个套筒，以及放置了我的这个固定销，把我这整个夹爪的形状画的比较组装的比较完整。